这是世界上最穷的国家，买不起房的阿富汗人只能住在山洞中。今天闰土家十分热闹，一家人都在紧锣密鼓地忙碌着，在家里布置着小女儿生日派对。生日派对通常在家中进行，通常用气球和彩带作为装饰品。今天不仅有家人为小女儿庆生，家中的亲戚朋友也都会来到这里，因此今天家里所有人都穿得十分正式，孩子们围坐在一起吹着气球，家里一时间显得十分拥挤。本来闰土家就有9口人，亲戚家的孩子也不少，他们在一起玩闹着。闰土在山洞的墙壁上打上钉子，让他们将气球能够布置起来。亲戚过来做客也没有空着手，他们带来不少食材，并且和闰土一家一起处理。家里已经很久没有吃过肉了，前2天一直都在吃蔬菜和土豆，今天趁着小女儿过生日，一定要吃顿好的。家里孩子们忙着布置生日派对，大人则全都围在一起准备派对的食物。还好客人们都一起帮忙，不然这么多人的餐食要让闰土夫妻俩忙得上气不接下气。小猫看着这么多人都愣住了。其实生日派对的菜肴和平时没有太多的区别，最大的差距就是人多了要做的量变大了。好在闰土家的山洞比较大，不然这么多人根本容不下。女人们来到一旁清洗食材，闰土就自觉地走到边上劈砍柴火。虽然都是亲戚，但是当4个女人凑到一起的时候，就会诞生出一个八卦群。闰土尽量远离，别凑得太近，把自己卷进去了。当将食材清理完成后，他们回到屋中进行进一步处理。今天闰土十分轻松，这些大大小小的活儿都不用自己干。阿富汗人都有很多亲戚，这才来了3家已经有点坐不下了。要是所有的亲戚都来了，那直接得要搞露天派对了。他们将羊肉切成肉末，将番茄和大蒜末放入肉末中，再放入香菜一起搅和，直到所有的食材混合均匀，打入一个鸡蛋，优化肉末的口感。今天这顿饭简直跟过年了一样。紧接着闰土来到厨房，将木柴放入炉灶中。今天烧的饭菜比较多，要用的木柴自然也就更多。此时女人们又开始准备面团，为今天的饭菜准备一些主食。她们不会因为吃大餐而放弃主食，烤馕烤饼会出现在每一顿餐食中，毕竟这些面食不仅是主食，更是他们的餐具。他们吃饭不用筷子也不用刀叉，直接就是上手抓，没有一张面饼很容易散。他们将肉末捏成肉饼，直接放入油锅，将其煎至焦褐色。而另一边，他们将面饼放上铁锅，双管齐下的同时，还要在铁锅上放上几块番茄。人多力量大，不一会儿的时间，一大桌的饭菜就完成了。他们将面饼和肉饼带回家中，和家中已经数不清的家人一起共享。今天家里人有点多，孩子们不太放得开，吃饭都吃得比较安静。当正餐结束后，就到了小寿星最开心的时间，穿上新衣服，接受全家人的祝福。闰土和妻子还给自己最宠爱的小女儿准备了惊喜，取出蛋糕，插上蜡烛，所有人一起为她的5岁庆生。不过孩子还小，并不知道这一切的意义，只知道今天他是全场的主角，姨姨们都会给他礼物，哥哥们会送他花朵，而这一切都会成为他最美好的回忆。